然后闻到宝第一杯的时候呢，我就回去我就头很晕，所以就要躺下来休息了，头很晕。然后第二次喝的时候呢，我也是开始喝一杯，我喝过后我头真的很晕，因为我自己本身呢有扁桃痛，还有血压高，所以我应该是我记得有一天晚上哦，我喝了过了一个钟，然后我的手和脚开始发冷，头也开始很痛，那时候真的很痛，很痛到我想要放弃，我不要再喝维他宝了，因为真的很辛苦。可是我的先生说你再去喝一杯，我就再去喝一杯，喝了真的很舒服。但是我其实我还没有喝，但是我只是喝一杯了一个钟头过后就有像我就说头痛啊，手脚发冷那些，然后我的心一直在跳，越跳就越快的，我就很害怕了，所以我就想我想要放弃了，我不要喝了，等一下我才喝多一杯，我喝下去呢真的比较舒服，我的心也开始慢慢恢复了正常，然后我的手脚那些也没有这样冷，头也开始慢慢恢复 OK 咯。这个所以我就一直这样喝，每天喝两杯，早上一杯晚上一杯，喝了差不多我12月十多号喝到现在我已经停了吃那个血压高的药一个星期多，我没有再喝了，因为我之前我的血压是140/150这样到上面，然后下面呢就差不多是110这样，所以现在我每一天量它都是上面呢就110多/120这样咯，然后下面呢就70多/80里面的咯，所以就 OK 了。然后之前量血压的时候也是有心，他有跟我们量那些心脏的，我的心脏呢是跳了比较快，就是80多，现在呢也变60多了，就比较属于正常的，所以我就没有再吃药了。